康教授再次来到健康之路。主食是我一天食物的主角，都是豆腐，但是此豆腐非彼豆腐啊，就唯它独尊的话，其结果就是营养失衡。跟咱聊聊怎样吃，以后感觉7到8分饱，你住三次以上你就不纠结了，把这个餐桌变成一个七彩的彩虹，这样你就又被忽悠了，对不对？五一特别奉献，精彩内容不容错过。了解健康知识，拥有健康生活，欢迎大家来到健康之路，欢迎你们。来认识两位朋友，掌声送给林好，欢迎他。还有我们的好朋友彭博。在这个过去啊，物质没那么丰富的时代，有一个相声作品就表达了大家对于吃的欲望，说什么东西好吃呢？说我请您吃满汉全席南北大菜。我跟你们说一说啊，蒸羊羔、蒸熊掌、蒸鹿尾、烧花鸭、烧雏鸡、烧鹅、酱鸡腊肉、松花小肚、晾肉香肠、什锦酥盘、熏鸡白肚、清蒸八宝猪、江米酿鸭子。说完了以后，我认真的一想，发现有问题。所有我刚才说的这些好吃的都是肉，这跟现代人的观念不一样。现在咱们说吃什么呢？肉得少吃点，菜得多吃点。可如果您要是不会吃，您要是不科学的吃，这营养就有问题了，甚至还给您的健康带来隐患呢。今天的话题跟每个家庭都有关系，谁来给我们解答呢？著名的营养学专家，北京协和医院临床营养科的于康教授。大家好，欢迎于教授。谢谢小磊教授。您好，二位嘉宾好。于教授请坐啊。咱们先来看第一题，直指人心，每天至少吃几种蔬菜能够满足营养的需要？现在大家都知道要花叉着吃，吃的越多越好，可是问题就在于能够满足营养的需要，或者讲至少一种、三种、五种。100位观众代表电视机前的您一起来思考这个问题，请作答。一个、三个、五个。一号这位先生刚才题目一出来他就说，我的这个选项不在你们的选择范围内，您说应该是几种？三种。您刚不是说三种？我刚才说是八种，不在选项之内，我现在看这个最少是三种。哦，您不是越多越好？那不是，那什么事都不能说、啊、不能过啊。对，您好。我觉得也是三种。我的三种我个人把它分成了三类。嗯，比如说？比如说菌类，然后像根类，像什么胡萝卜啊、白萝卜这种、嗯、然后还有就是叶子类。比如说吧，就是这里边你选三种，选什么？香菇。香菇第一种。对，然后胡萝卜。胡萝卜。对，然后那边我要菠菜。菠菜是吧？嗯。好，来哥你这，你认为这三种就够了？好，彭博。我选 C， 五种。为什么？因为一天三顿饭，从早晨起来就开始吃菜了，三种太单一了，你恨不得早晨炒一锅菜一直吃一天吧，三顿饭。对，五种。比如说你会选什么？首先我选那个菌类一定要吃，平菇。平菇啊，你选平菇。好，来平菇。平菇一定要吃，然后那个白菜我最爱吃大白菜，西红柿必须要吃，男人一定要吃西红柿。是吗？那个还有那个菜花，菜花要多吃。对，白的绿的呀你要。那有紫菜花更好，咱不没有吗？就白菜。嗯。还有最后一种，那让我选的话一定要选洋葱。这是你的、好，这是我的。哦，白菜给你拿过来吧。所以他们俩一个人三种，一个人五种。好了，100位观众的选择，来请看。47%的观众支持居中的答案，三种。43%的观众认为是五种。来，各位请看正确答案，五。先来说为什么是三种而不是五种，不是越多越好吗？越多越好要考虑到可行性。嗯，我想吃28种最好。你一天不可能，注意至少。他说至少。为什么呢？对。这个事儿啊。对呀、啊，我还念了半天，我说至少。对，这事儿啊，还真不是随便说的，因为国际上看到过，一个吃三种以上蔬菜的群体啊，比较起三种以下的，慢性病发病率，包括恶性肿瘤，降低了。哦。那你要吃到五种呢？发现并没有再进一步的降低，所以三种基本上算是一个
坎儿吧。吃多了浪费了。不，也不是浪费，我倒鼓励啊。其实啊，我们说彭博说吃五种啊，我内心里是支持你的，但是呢，有的时候很难做到一天五种，因为我们说吃菜吃到一种啊，是达到一定量，我不能说这个，我炒一个素食锦，对不对？里头随便添点这也算一种，这个。好像还不够，不是，哎，不够。起码它就单一食材作为一个主要食材，对对，做一盘菜。这里头有一个基本的，就一句话来解释一个营养的基础理念，就是不管是好是坏，一定有一个量才能产生质变。量变到质变。你说这个东西很不好，肥肉就吃这么一小丁儿，什么事儿也没有用，对不对？所以说还要基础一个量。所以应该是三种，不是五种。说到这个选择啊，我再找个观众来选一下。51号大姐，您这儿下来比较方便，来。就是咱们去逛街去了，到这儿超市买菜了，说这一天啊，这一天您都会选什么？如果要他们桌子上，我帮您拿，您先选一下，您先拿着啊，就搁到那个于康教授那儿，他那是公平秤，他是市场监督人员。那边的您要什么吗？没有看得上菜花啊，我给你拿过来啊。菜花，我的最爱美啊。您要选几种啊？就是一天啊，我们不说量，我们就说一天。一天呢，还是买一个那菠菜。菠菜。菠菜。还要什么？差不多了吧。好，谢谢您，谢谢。这是一个很有经验的这个家庭主妇，人家选择的。那边是两位年轻人选择的，于教授。我们这个一天的食材选择当中，哪一种更好一些？遵循的原则应该是什么？有请。没有统一答案，三位选的都是 A。哎呦，哇，好厉害啊！好厉害，好厉害！可以有若干的选择依据。嗯，第一，想吃什么选什么，这种不怎么靠谱。这个不好啊。不好，因为看你想吃什么了。有的人说，我第一想吃它。嗯。第二呢，想吃它，山药。对，第三再来一个什么芋头？哎，这儿有。王小磊说：“我喜欢吃，就这三样。”嗯，你基本上等于吃了，再加上米饭，你基本等于吃了四样主食。哦，淀粉。对了，实际上在欧洲啊，在西方营养学里头啊，这位是属于主食的。我们中国是把它列为菜里，你选菜肯定没错，但是注意，有的朋友吃饭是来一盘醋溜土豆丝，土豆丝，对，本来吃半碗饭，哎，醋溜土豆丝真开胃啊，再来一碗大米饭，两份主食，哦，催肥的标准的食物，哦，所以我们说呢，如果这么选，完了，那怎么选合适呢？好，您请坐，哎，其实刚才这几个朋友选的都挺好的，第一个，根据颜色选。颜色最简单，越丰富的颜色搭配越好。比如讲，这个，西红柿，加上这个，菜花，再加上这个，菠菜，多好，红白蓝，对，红白绿，或者说呢，这个，加上点这个绿的，加上点这个黑的，哎，多好，真漂亮。如果再有个茄子，茄或者是一个洋葱，多好，对不对？如果你选择这个。再加上这个胡萝卜，其他再随便选一个吧，稍微有点靠色，这个意思是这两个略有一点点重叠，不是说不行啊，略有一点点重叠，就如同你选择这个不是这样吧，这个再加上一菠菜，啊，那就这就重了，重叠了，这玩意儿也挺好吃，而且也挺有生命颜色，但是。似乎不够特别的到位，明白了吧？对吧？所以总结出来一句话：好色，啊、选菜要做好色之徒。对，好色越有号的，越好色，你的食物搭配越完美。哎，这是第一个，第一个啊。第二一个呢，根据种类选。比如说菌类。菌类。刚才那个谁呀、啊，林好说的非常好，这是菌类。第二个呢，他选了个根茎类，胡萝卜。对，第三个，什么呢？叶子可爱了你，当然也可以从它的这个种属来看，比如说我选一个，这叫十字花科类，当然这个不如绿菜花，也是十字花科，这都可以啊，所以白菜也是十字花科，所以萝卜也是，所以从这个地方来选都可以，这几种方法里头，唯一的有些疑问呢，就是根据口感，
其他的那两种根据颜色和根据种类品种类型选都很好。好，这个简单的原则咱们记住了，但是还有个问题需要您做一些简单的回答。菜有各种各样的颜色，嗯，这个不同的颜色大自然有选择的，嗯，它一定里边有些成分就不一样了，对，否则它不会不同的颜色。是的，红色里边主要有什么？红色里头比如说这个啊，嗯，这个红色跟这个红色还不太一样，还有注意各位看啊，对，这个红色跟这个红色的差异呢，这个红有点偏黄，嗯，有点偏橙色，橙色对不对？对，哎，这个红呢有点更靠近红，嗯，那么这里头的原因是它里头更富有含有番茄红素，这里头是富含有胡萝卜素，哦，两个呢都是抗氧化剂，但是略有分工不同。嗯，这里头也有番茄红素，这里头也有胡萝卜素，哦，但是侧重点不一样。哦，这是红，哎，对，这是红。绿呢？绿那毫无疑问含有叶绿素、叶黄素这些东西。嗯，就这些东西。如果是紫的，紫甘蓝，哎，紫甘蓝，或者是我们说的洋葱，里头呢含有一些个。我们说的一些个花青类的成分，花青素这样成分，抗氧化的成分。如果是黑的，比如说我们有一个蓝的或者黑的那样的，像那个茄子啊什么的，它里头含有一些特殊的维生素群体，像维生素 P， 维生素 P 是一个大的一个组群，我们好像听说的比较少，但是它是具有抗氧化作用的。所以我的意思是把那个餐桌变成一个七彩的彩虹，这样你就完整。哦，餐桌上吃出一道彩虹来。对的，哇，这个太厉害，谢谢谢谢谢谢。还有个问题要问一下现场，相对来讲啊，也不是年轻观众的话题，因为这个话题在最近这些年啊，被不断的累加了。如果有人想怀孕，什么话题？吃叶酸。哎，你很有经验哦。我妈是妇科大夫。是吗？对对对，我妈是妇科大夫。啊，怪不得。现在你知道很多中老年朋友就给那个家里边的女儿啊儿媳妇说，这补充到医院，人说提前三个月吃叶酸片，有的怀孕以后还要吃，然后有人说不需要吃，说很多蔬菜里大量的含有叶酸，这个概念要做一些解读了。叶酸最主要的作用是什么？叶酸最主要作用，它参与身体里头很多的这个代谢传导、信号传导，包括一些能量代谢等等。刚才说到孕妇的时候，它最大的作用是，如果你缺少叶酸的话，这个产生一些神经管畸形的孩子的风险就高，哦，甚至包括很可怕一些脊柱裂呀、无脑儿啊，这种风险就会高啊。成年人也需要有些叶酸，叶酸也有，对，就是您刚才讲它参与身体，对，参与身体的很多代谢，包括能量的构成，包括物质转化等等，嗯，甚至发现现在叶酸跟某些个恶性疾病有关系，比如讲一些个恶性的肿瘤啊，那个肠癌呀，等等，结肠癌啊，跟叶酸的强化多少都有关系。也有发现呢，叶酸补了以后，对于调整人的一些个降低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也有作用。哦，因为叶酸它可以使体内的一些个对人体不好的一些成分，给它从有害变成无害，转化过程中需要叶酸作为一个门辅助，像什么催化剂啊什么的参与进去。哦，所以。对成年人来讲叶酸也是非常重要的。叶酸既然那么重要，但是不是所有的人都需要补充叶酸呢？啊，比如说孕妇啊，或者说成年人应该补什么样的量呢？这个话题让我们有请何家博士。好的，小磊，那么这个叶酸啊，对于我们的人体健康来说确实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么叶酸在哪些食物里面含有的比较多呢？主要还是一些绿叶菜。那么一般来说呢，我们推荐的成人的叶酸摄取量，那么每天呢是400微克，但是呢，一般来说啊，我们这个每天其实摄取量平均的这个摄取量，也就是100微克左右。所以说，大家看这个数据啊，差别是非常非常的大。这是为什么呢？因为啊，在我们制作这个蔬菜的时候，很容易就把它损失掉了，比如说盐水浸泡。另外呢，如果煮得过烂，一方面呢是溶解到这个水里面了，还有啊，它也可能被这个高温分解掉。所以呢，我们就要建议大家啊，也要减少这个烹调使劲的炖啊、煮啊，这样一些烹调的方式。那么对于孕妇来说，哎，这个400就不够了，因为在这个胎儿啊发育的头三个月，特别是头三个月的时候，它对这个叶酸的需求量是非常大的，因为叶酸对它的这个神经系统的发育非常非常重要。所以呢，我们孕妇啊
一般建议是要在400到1000微克这么多。而且呢，不光是说这个，哎，到医院检查怀孕了啊，然后才开始补充。那么一般来说，我们都要建议大家，如果我们有这个怀孕的计划的话，那么你就要提前1到3个月就要开始补充叶酸。那么在补充的时候呢，我们有一些叶酸的制剂，0.4毫克一片这样的叶酸制剂，那么在怀孕的时候进行补充就可以了。另外呢，也是要遵循这个医生的医嘱。这就是我们告诉大家的关于叶酸的一些知识。好了，小磊。好，谢谢何佳。这里头我要稍微的扩展一点啊，叶酸不仅仅是在绿叶植物食物里有，动物食品里也有，比如讲我们吃猪肝里头就有叶酸。哦，对，我听说过啊。当然不能敞开了吃猪肝，嗯，因为任何食物它都是多个东西的载体。最后这个话题需要您给我们总结一下了，虽然大家也都做了选择了，嗯，讲一个总体的原则吧，嗯，我们不去说，嗯，必须选哪几种食材。对。原则是两条，第一，颜色越丰富越好，嗯，第二，各种类型的越多越好，这是选择蔬菜的最基本的两个原则。好，谢谢。刚才我们说的是这个挑选啊，种类一些总的原则。刚才我们也让一位观众选了，说一天我大概吃那么几种。下边我们这个话题呢就更有意思了，几种挑选出来了，那么你一天吃多少量呢？比如说这个小林同学，嗯，你一天，你代表年轻人吧，好，你一天，或者你们俩一块儿来，你们俩商量一下，嗯，一天的量是多少？来拿，就是正常一日三餐在家吃的情况下。你们这研究啊，我觉得得给我们一个购物筐。那我给你个盆儿，一天一个人的量，选好了吗？我还想再加半颗紫甘蓝，但是它不能切，现在没问题，不好拿，刀拿来，切半颗，半颗，我对，我凉拌一下，拌点那什么，对，小半颗哈，要左，哎，哪边小要哪边，这边，哦，好，半颗哈，这是你们俩谁的量？我们两个，我的量吧，你的量吧，去称一下，去我们公平秤那儿，两公斤，4斤2两，然后我再找一大哥啊。来，这个一号大哥，来，您也经常买菜吧？来，有请。您选您一天的吃蔬菜的量。您掂量哈，大概掂量，菠菜，按照您说的那个量，大概掂量一下，怎么样？够了。好，谢谢您。来，我们称一下。也不到2斤。好，谢谢您，谢谢。来，掌声鼓励一下。为什么要挑选呢？来看这道题。关于吃蔬菜，以下哪种说法是正确的？每天要吃1斤以上的蔬菜。第二，可以用维生素片来代替。有人说多吃水果，不用吃那么多菜也可以。哪个是正确的？来，各位，请选择。这道问题啊，我们得先来问一问两位了。刚才你们也实际参与了，嗯，啊，这个当你们选出4斤2两的时候，现场很多观众哇，嗯，哇的背后意思，我们俩太能吃了。然后人家这大哥说了，一斤到1斤半，嗯，所以来两位，你们怎么选？我觉得这个咱俩应该是统一的，这个统一的，通过刚才我们俩拿这个菜就能看出来，我们俩肯定是统一的，嗯，我们俩都选 A， 最少1斤，对啊，但是4斤好像有点多。好，现场看一看大家的选择，来，各位请看，79%的观众支持 A， 9个观众说吃点维生素片也行，12%的观众说多吃水果也可以。其实我个人比较倾向于 C 也可以，但是如果选的话，我可能还会选 A。几位选 B 的在哪里？好，15号这小姑娘，来，麦克风给她。为什么您会坚定的说要吃点维生素片呢？像上班没有时间，也没有时间去做，啊，那就用维生素片代替呗。这是不得已而为之，对，并不是说就一定要吃。嗯，就礼拜天，比如说在家就不吃这个了，就吃菜了。也不一定。就维生素片也上瘾吗？那个简单，不用做。哦，是这样。好，谢谢，来。我们这个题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要给大家呢？广告之后告诉您。欢迎回来，健康之路。到底我们对蔬菜应该保持一种什么样的态度？这道问题就直指人心。为什么？因为第二个选项，仔细看一下，
跟维生素有关系，也就是说吃蔬菜讲到了量，不是说让你吃饱吃撑着了，是因为我们要摄入的那些东西多少量的菜才够。那么这道问题专家给出的正确答案会不会是 A 呢？来，各位请看。好，不错不错不错，这道题很厉害啊。所以我想问您的是，为什么不能多吃水果来代替？水果啊，永远代替不了蔬菜。水果现在也可以炒菜啊。但水果里糖分高啊。对了，您好，这句话太专业了。哇，值得鼓掌哇！为自己鼓掌一下。哎，我还以为我给人挖坑呢。虽然我们永远老是把蔬菜水果放在一起，但是二者绝不等同。水果永远永远不能替代蔬菜，是原因是诚如林豪所说的，水果的安全性永远低于蔬菜。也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水果里头含有我们不希望太多摄入的糖分。糖分，对。所以倒过来，如果我大量的吃蔬菜替代水果，我倒可以认为可以接受。反过来，如果我吃很多的水果替代蔬菜，绝对不允许。国外现在已经下调了水果的摄入水平，提高了蔬菜的摄入水平。所以现在您认为从健康的角度来讲，您提供给大家的一个标准是一天大概应该是多少？就是蔬菜的数量吗？对，一斤以上，一斤或一斤以上。但是他们俩这个呢？超量。他们俩这个呀，这是基本上是没有量的一个估算，就瞎抓瞎弄。真让他们俩一人吃两斤多呀，也够呛。这是第一点。第二一点，胃会被撑大，即便能吃进去，胃会被撑大。这样子形成个大胃并不好。第三，就算胃也不撑大，你也能吃进去，你还有余地去吃肉蛋菜奶吗？肉蛋奶吗？主食吗？没有了。所以我们看有些人一天到晚被蔬菜撑着很大的胃，但是营养是失衡的，因为菜再好不能代替鸡蛋，不能代替牛奶。但有人是玩命吃菜啊，说只吃菜就是有这样的一个报道，一个女士为了减肥天天吃蔬菜，最后因为贫血营养不良晕倒在蔬菜摊的旁边。这是来自一个真的报道，真实性的报道。所以我们要是老是说这个是这个如何如何，就唯他独尊的话，其结果就是营养失衡。那我们这个蔬菜和比如说肉蛋奶之类，大概这个搭配一天应该是什么样？肉呢一天2两到3两，奶呢一天1袋250毫升，鸡蛋呢一天1个，主食呢一天若干两吧，根据你的身高的体重的条件，油2勺半，盐4到6克，蔬菜1斤，水果大概300克到400克的水果，半个到一个，也就是小苹果一个，就中等大小的苹果300克到400克的一个就可以了。你们俩干这一行啊，接触很多这个玩命减肥的，我身边也有这样的，经历过，什么都不吃。我身边有朋友只吃那个菜叶啊，而且是或者是生的，真的。这样长期这样吃的话，别的不说，会导致必需脂肪酸缺乏，因为这个菜里头是没有必需脂肪酸的。必需脂肪酸来自于油，来自于动物肉，它完全不吃，水煮菜连点植物油都不放，3个月以后就会出现一些大的麻烦，植物。必须脂肪酸代谢紊乱，皮肤疙疙瘩瘩，对称性出现麻疹。我的天哪！那您推荐我们，比如说有些人确实是挺胖的，那这个菜应该怎么吃呢？挺胖的人菜也可以维持在一斤，只是说你选菜的时候尽量选择叶子菜，或者说这种低糖的菜，土豆类尽量不选，根茎类的尽量不选，像土豆、山药、芋头。淀粉对糖的问题啊，所以各位，这个对于菜的认识，这确实跟我们之前啊有完全不同的感受啊。接下来我们这道问题啊也跟日常生活关系非常的紧密，来各位请看一下，存放7天的蔬菜里边的 VC 就是维生素 C 会衰减，一定会衰减呢，衰减多少？来，20%、35%、50%，咱们先来选100位观众，请表决。存放7天，就什么概念呢？星期天去买回来了，一直吃吃吃，吃了下个星期天，到晚上了，说，哎呀，舍不得扔，这点小菠菜弄个汤什么的，就别扔了。这有，以前我记得我妈就是，尤其吃水果也是，就是说人说中国老太太典型的做法，永远吃烂苹果。对，把上面的削了，削掉，底下就不舍得扔。
所以这个你刚才这个提议出，我第一反应说七天了，这个蔬菜还能吃吗？我第一反应，所以说我选最后一个50%，因为这个菜我觉得肯定就最好不要吃了。嗯。再次一致，我也选50%。哎，我支持你们俩。嗯。因为从前面的选择来看，就选多一点，就越能蒙得上。对对对。不，关键他放七天，我觉得有一些都已经蔫的都不行了。看看大家怎么选的。50%的观众支持50%，啊。40%的观众支持35%，我个人以为 B 和 C 的可能性最大。来，正确答案，各位请看。好样的，非常棒，非常棒。其实我最想问您的问题啊，并不是说衰减多少，这都不重要，就是放七天的菜，您还推荐我们吃吗？基本没什么营养价值了。这道题就告诉各位，放的时间越长，这个菜越没生命力。那放几天能吃呢？哎，一两天之内吃完最好，两三天以上，营养学家的眼里头已经是有点不算作一个真正的有营养价值的一个菜。食之无味，弃之可惜。对，所以菜还是现买现做现吃。那按照您这个观点，岂不是说我们买回来之后，它就一直在衰减？它不光是买回来在衰减，它是在采摘以后就在衰减。我举个例子啊，它是这样子。它这个菜在生长过程中啊，它里的维 C 这个产生跟消耗是动态平衡，挣一块钱花一块钱，挣一块钱花一块钱，所以它里头永远是10块钱。没错，当你把这个菜咔采摘下来以后，挣钱的生成的过程中断了，消耗的过程继续，所以没有挣的了，只有花的了，那就不是10块钱了。第一，放一天9块，放两天8块，放到第七天1块钱2块钱。所以这玩意儿跟银行一样，他在玩命的被人取走了，没有留下来的。对，当然这是指维生素 C， 有些东西还是保留的，比如讲膳食纤维，只要它不烂，你放200天它也保留的。所以我们还是说越新鲜越。所以过去不是老讲吗，鲜鱼水菜，对，就得当时买当时吃。教授，刚才我们俩不约而同想问您一个问题，一看咱俩就经常拍戏啊，真的生活很苦，老吃那个东西，就有的时候啊，我们吃那个就是那个包装袋里边那个蔬菜干或者水果干，说是里边营养成分保留，只是脱了水的那个是可以。营养成分里头的部分营养成分保留，比如讲膳食纤维可能给你留着点，维 C 没了。因为有很多蔬菜干它说是怎么加工的，其实都是低温炸的，对，不是烘干的。他想他要对，完全正确。他要达到那个保存的时长，他必须要用一些个方法。这个方法是损失营养素的方法。其实还是尽量少吃那个。那当然了，那当然一定要吃新鲜的。再问一个问题，这问题其实是给电视机前很多平时不太去买菜的朋友提个醒。因为你去超市啊，或者去农贸市场买菜的时候，你知道有人说这个菜上面什么不好呢？农药的附着不好。对。有人说这个打农药是防什么呢？防虫。所以没有虫眼的菜就没有虫子，所以有人专门去买一些小白菜、小油白菜，专门买的带虫眼的。这是个朴素的想法，我觉得别拿这个做依据。实际上现在带虫眼的菜沾农药的也不少，不带虫眼的菜沾农药的也不少，反正都有农药。我觉得带不带虫眼儿不能作为依据，所以啊，就是不要拿一个所谓传说中的概念，哎，对，不要选择，更何况但是有些确实不能选，比如说阿姨哪些菜咱就不能买了？像那个过季的那菜就不好，不好了。烧心的菜，就像那白菜啊，如果要烂心了什么的那个都不好，不好了，不能买。还有比如说买土豆，那出芽的那个就不行，出芽的不能买。对，有一些龙葵素一样的一些毒素。包括神经的导致神经的一些病变，其实不光如此。随便举个例子啊，我这儿放一个西红柿，这个西红柿如果是青的，不好。青柿子不能吃啊？还有什么呢？等一下，这个我一时想不到，反正很多。就是以前有老人家推荐给我说，那个就是拿姜，就是放在那个土壤上边，不用埋，好像就放在土壤上边等姜发芽。姜发芽是这样子，姜发芽倒不见得不能吃。
但是姜发芽的一个最大的损害，就是姜发芽的时候它会使很多营养素丢失掉。而土豆发芽可不是营养素丢失，但是会产生有害物质。那把那个芽给把它给去掉呢？没用的，那个姜已经烂掉，已经坏掉了。谢谢于教授。好，这个咱们来看最后一道题啊，各位请看最后一道题，下列哪种蔬菜不适合生吃？哎，这个题有意思了，西红柿这不可能，但是刚才那个专家说了，青的不能吃啊。来，100位观众替大家做出选择。卷心菜跟西红柿会拌到沙拉里头，这是比较经常的。中式也有这种。对，然后茄子是那种我在东北吃那种青色外皮的那种茄子，蘸酱吃。吃过。紫茄子没有生吃过。我听过，但我没实践。太好了。对。来，您。我选 B 茄子。我是原来在那个农村啊，田间地头见那个农民啊，就是养随手掰一个就当水果吃，在身上擦一擦就咬着吃。我们尝试也吃了吃，那个茄子生吃是真难吃。这样，这个于教授回答之前，我们让大家充分的发表一下意见哈。77号这大姐，您是怎么选的？茄子不能吃。为什么？它好像有毒似的，或者是什么的，没吃过这个。旁边76号这大哥。您选的什么？拿着说。我也选择的是这个茄子，这个吃完了生茄子吃完了，好像我老觉着不舒服。您试过吗？试过，因为以前被忽悠的。哎，对。有没有选别的选项呢？我选的是卷心菜。为什么？因为卷心菜生吃呢，就是可能说不加东西吧，不好吃。您是说口感的角度啊？来看看大家的选择，各位请看。也有10个人选西红柿呢，有63个观众选择茄子，27%的观众支持卷心菜。好了，那么这道问题正确的答案，广告之后告诉您。健康之路，欢迎回来。哪种菜不能生吃？有一些您经常吃的，也许是不能生吃的；有一些你从来没尝试过的，也许是可以生吃的。各位，这道问题的正确答案，什么？只有27%的观众选择了卷心菜，但是刚才我们也调查了，大家说是因为不好吃。或者从来没有尝试过。首先说茄子生吃没问题，我指的没问题是指在生理学上、营养学上没问题。安全，食品安全的。食品安全也没问题。至于你说我吃那个不好吃，那是另外的问题。那是口感。吃了以后会有点觉得胀一点或者怎么的，那跟你吃的量有关系。西红柿更甭提了。那是肯定可以生吃的，对对对，当然青的或者我们说茄子，你说有毒的或烂掉的，那是另外问题啊。所以卷心菜，来大家仔细听了，卷心菜就是这个吧？这个、啊、卷心菜啊，并非绝对不能生吃。但是卷心菜生吃的时候，如果你量比较大，在某些特殊的人群，比如说有某些身体的疾病，比如甲状腺疾病。等等一些情况之下，生吃的话呢，量比较大的时候呢，它可能会使这种病的，我们不敢叫治疗或者是恢复等等，会产生一些个麻烦。它里头有些抗它的一些个物质。当然这一点呢，并没有被足够的确认。我很认真的讲，我们都知道著名的快餐连锁品牌，它那汉堡里边都有这个。那个量不够的。我们指的是比较大量的吃，就一个人一次吃一颗。对，我一颗倒没有，反正就是说，比如说量比较大，小一盆啊，或者小一碟这样子吃。而且是他确实是原来有这个基础病比较重的。可能会有影响。所以这个话题不是说不能吃，而是要特别提醒大家，在吃的时候要小心。对，各位特别提醒您，有一些是绝对不能生吃的。黄花菜，对吧？新鲜的黄花菜绝对不能生吃。豆角、土豆，也不宜生吃吧。菜花、西兰花，然后我们刚才说的那个什么红薯这些东西。那红薯生吃好吃啊？是生吃好吃，但是绝大多数人会引起严重的胀气，因为它里头的生吃的话，它的淀粉是这种东西的淀粉是不被消化的，吃了以后并没有意义，然后会引起严重的胀气，有的人反酸会非常厉害。菜花是什么问题？也是跟刚才我说的那个卷心菜近似。
十字花科、哦、十字花科是什么问题？就是刚才我说的对抗甲状腺的这样的一个情况。从营养的角度来讲，比如说这些绿色的绿叶菜什么的，怎么样做就是能更大限度地保存它的那些营养？只要不用太极端的方法，比如说油炸的、油煎的，或者煮炒的时间太长的，火很大温度很高炒的时间太长，这个然后有的呢是用比如说做个蔬菜汤，然后呢汤都全部丢掉，这些做法都是很丢营养素的，很丢维生素的。广东人做饭就是那个火砰都着了，然后把那整颗的菜倒进去。刚才说的火烧着了，那是产生另外的问题，那个不是丢营养素，那个火烧着了它是会把油破坏，它的油温会很高，那样子的话油里的营养素会破坏，而且产生一些过氧化物质。嗯，就算时间不要油温太高，嗯，是吧。第二一个就做熟的菜，然后第二天咱们再咔再热一下再吃，会这样吗？会吧，放冰箱里再吃，这是于教授特别强调的。对，不好的这件事情呢，现在要这么看，就是关于这个放的菜呀，它会产生一些个亚硝酸盐物质。它产生亚硝酸盐物质呢，倒不一定说我吃了个剩菜就如何致癌了，但是呢剩菜的一个麻烦就是营养素会大幅度丢失。嗯，而亚硝酸盐不是我们身体需要的，如果你长期大量吃亚硝酸盐，在体内蓄积过多会产生麻烦，偶尔一次两次问题不大，但是营养素丢失这是一个不争的事实。哦，所以味道也会不好啊，就没什么价值。对，那咱这剩菜怎么办啊？最好别剩，那吃多不剩撑着了。如果实在不行的话呢，这个菜炒出来以后，在你吃之前先把你预计可能剩下来的先剥离出去，用干净的餐具先剥离出去。最后提一个问题，有些老年朋友可能牙口不太好了，嚼什么嚼不动了，吃芹菜这玩意儿，对吧？是老年人吃蔬菜需要注意什么呢？我觉得老年吃蔬菜呀，最好呢是这样子，就是第一把它剁得烂一点碎一点，嗯，甚至弄成菜泥。哦。第二呢，选择一些纤维相对少的菜，你像去掉皮的这个胡萝卜，和那个西红柿，嗯，还有呢去掉皮的黄瓜，去掉皮的这个茄子等等等等，或者小丝儿，嗯，小片儿，都比较好。就别愣跟自己较劲，非得吃菠菜根儿、芹菜杆儿。对，没有那么极端，没有那么教条。哦，那如果这样子做的稍微再烂一点，会丢失一些营养素，但是老年人可以耐受。如果是把它们打成那个混合的蔬菜汁儿，可以的。纤维会破坏一点，但是呢耐受性会好很多。好，其实这个话题呢，同样跟我们前两天讲到的一样，有很多很多都是日常生活当中的基础性的知识，可能我们有的时候就不是特别在意，所以如果你不能够记得住那么多，但接下来这句话一定要记得，于康的营养主张在蔬菜的选择上最重要的概念是什么？最重要的概念，每天至少一斤菜，构建餐桌七彩虹。好，谢谢。今天的节目呢，有六位观众四道问题全部答对了，来给大家介绍一下。22号观众、27号、31号，这边也是都在一排。好，这边96号，非常的棒。好了，再次感谢于康教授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希望大家呢吃出营养，吃出健康，了解健康知识，拥有健康之活，健康之路，下期再见吧。一张图片暗藏玄机。威廉·梦露是女的是吧？女的。你再戴上眼镜。老头了。视力不好的时候，或者你有近视的时候，这时候你看到的是谁呢？就是梦露。怀疑孩子近视，怎么正确查视力？我们查视力啊，有规矩啊，先捂住左眼，查右眼。先捂住左眼。这个你能看见吗？北京儿童医院眼科专家于刚教授教您正确应对孩子的近视。